为了纪念圣经和合本发行100周年，台湾圣经公会贾怀恩堂举办感恩礼拜，感念百年前从事圣经翻译的先人，也感谢上帝厚恩，透过中文圣经祝福华人，100年来影响甚巨。和合本圣经对我们华人在生活上的用语都有深远的影响，例如有以牙还牙、戴罪羔羊，都是从和合本圣经里面出来的，其潜移默化的功能乃是有目共睹的。因为和合本造就了所有华人的信仰的根基，我相信借着这样的感恩礼拜，一方面献上感恩，一方面也希望大家看圣经的时候有更广阔的眼界。在100年前，那么多从国外来的差会，他们愿意和平合作，这是我们和合本圣经很重要的一个意义，在上帝的话里面，在基督里能够合一，和合本是一个很重要的见证。而礼拜现场也展示信念，希望未来台湾各族都能拥有母语圣经。感谢上帝，神也是眷顾到全台湾不同族群的人来享用神的话语，到目前一半以上的族群都有自己的圣经，上帝亲自用当地的语言来跟他们讲，而来颁布他生命的道。现场弟兄姐妹彼此鼓励，圣经的翻译与编纂是百尺竿头，未来还需任重道远。